大家好，球员来了。其实打到目前为止，球迷最关心的一个议题是，勇士队会不会变得更强大？勇士队的小个子阵容，它的先发组合虽然完美，但是它替补的漏洞怎么来解决？最近有很多球迷喜欢在网络上跟我互动，他们想要了解的就是勇士队会不会变得更好？Stephen Curry 会不会在 Kevin Durant 加盟的阴影底下，在逐渐打出他 MVP 的身价？我们现在研究一下勇士队目前的问题。其实勇士目前他的防守效率值已经提升到联盟的前2名，也就是说他的防守效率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为什么勇士队他还是存在一些比较不稳定的起伏？一个很大的关键是他禁区的保护的确出现了漏洞。禁区的保护关系到第一个，你没有一个很棒的常人，他是最后一道防线；另外就是整个团队的篮板球能力。我们都知道这个赛季勇士队非常喜欢摆上一个5小的阵容，或者是经常摆上一个1大4小的阵容。在 Kevin Durant 加盟之后，其实勇士队更多摆上的是一个5小的阵容。这套5小的阵容虽然它可以打出一个很棒的协防，很多的相互的弥补，很多的沟通，可以控制比赛的失分，保护好禁区。可是面对内线真正强大的球队，他的失分还是非常的可怕。我以最近他们击败丹佛金块的比赛为例，整场比赛勇士队一路领先，可是他们的禁区就是守不住金块。金块在勇士的内线一共攻下了60分，这非常的恐怖。那这60分也显示，目前勇士队所面临的问题就是，他的防守再好，防守效率值再出色，可是你没有一个稳定的常人，没有出色的常人来扮演最后一道防线，来巩固你禁区的篮板。在更多焦灼的比赛，或者是面对更强大的对手，勇士队的禁区一定会遇到问题。所以我觉得目前对勇士队来说，不是他们的替补权的能量不够，或者是替补的角色不够齐全，而是他的常人的作用并没有发挥出来。不管是先发的扎扎帕楚利亚，或者是替补的贾维尔美蒂以及 David West 的这3名主力常人。David West 太老太慢，扎扎帕楚利亚本身的能力就是这样，而美蒂到目前为止他的上场时间并不固定。为什么？因为美蒂这名球员很特别，他打得越多，时间越长，他突锤的几率也会越高。所以勇士目前基本上是靠5小的阵容在支撑，在打好防守，在保护禁区。通常你的个子很小，场上这样的一个阵容，要保护好禁区，要抓下篮板球，甚至在篮板球比对方打得更出色的情况底下都不容易。所以下半季勇士队要在阵容的调整上，他几乎没什么空间。你告诉我，美帝丢出去谁要？不会有人要。David West 的36岁，你能够换得到谁？除非你把 Klay Thompson 或者是其他伊古达拉送出去。所以我觉得在下半季，勇士队透过交易补强的几率并不大。他唯一能做的就是挖掘美帝身上的潜能，他唯一能靠的就是 David West 可以更稳定、更出色。另外就是 Pachulia 在先发这一端，他的篮板跟防守还有篮下的终结能力可以更好。勇士的问题，我不认为是替补，我觉得勇士的问题还是在于禁区的防守跟篮板。只要他们可以控制好禁区的防守跟篮板，控制好禁区的失分，勇士下半季才会更可怕。至于 Stephen Curry， 他跟 Kevin Durant 之间的配合，他在挡拆战术上跟 Kevin Durant 之间的默契，下半季一定会变得更出色。他目前在帮助 Kevin Durant 融入整个勇士队，所以下半季只要篮板球跟内线的防守可以解决，可以把 McGee 的潜能再激发出来，同时 Pachulia 篮下的终结能力更好的话，我相信下半季勇士队会比上半季来的更出色。